最近政府机关里头发生了一些超人特工队的案件啊，这个抄呢是疑似抄袭的抄哈。那第一件呢是前几天刚举行的520就职大典哈。那我们依据厂商说明哈，这个猫狗徽章的设计哈，徽章的部分不属于政府采购的标案哈。那这个猫狗的说是免费的素材再制作，请问这样算原创吗？如果是我的标准哈，我从以前到现在我都很希望从最原始的 idea 都是来自自己。要是我会自己重新画一只狗一只猫。巴黎文化奥运台湾馆的主视觉用了一个叫 emoji 的东西啊，就表情符号啦，跟 Apple 的系列 iOS 的系列的 emoji 高度相似，疑似有抄袭的可能。而且该案正好跟520的主视觉设计师当吉郎啦，同一个人，请问一下部长，就您的了解分得出来吗？左边是 Apple， 右边是文化部产出的成果。那刚刚部长也很诚恳的答复，我们不应该推给第一线，部长能不能在此是否应该先代表文化部向袁慧思表示歉意？没有问题，我愿意代表文化部向袁慧思道歉，我也愿意向所有非常期待那个台湾有自己原创的人道歉。